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财经说书，废话不多说，就听我说书吧。瑞士信贷引发的欧洲金融大风暴，此时此刻，全球资本圈正在经历历史性的时刻呀。全球金融大风暴已经自美国那边席卷向欧洲了，而这场风暴的中心就在这儿，瑞士信贷。没错，曾经大名鼎鼎的位列世界5大财团之一的瑞士信贷，这2天市值已经是暴跌到和国内的瑞幸咖啡差不多了。各位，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这意味着这场金融风暴的导火索可能即将在欧洲这个十字口给它点燃了。那听到这儿，可能有人会说了，这都啥跟啥呀？怎么又是瑞士啊？又是风暴啊？这跟美国有什么关系没有啊？首先快速捋一下这个事儿的大逻辑啊。你要知道，瑞士信贷银行比矽谷银行那可大了去了，它的背后是瑞士信贷集团，那可是遍布全球50多个国家和地区，资金规模更是高达9万亿人民币。你知道9万亿什么概念吗？那是相当于墨西哥1年的 GDP 啊，是正八经的富可敌国。就是这样一个世界级的银行，现在却面临着股价腰斩甚至直接破产倒闭的危机啊。事情是这样的，话说在3月4号那一天呢，瑞士现在就突然自爆了一个惊天大瓜。各位尊敬的储户，过去这几年我不是说我们赚了很多钱吗？那其实都是我瞎编的，你们存我这儿的钱呢，其实都快被我赔光了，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呀？好家伙，这大卦一爆，舆论瞬间炸锅了，当天瑞信的股价就直接跌了 4%。 听到这儿，可能人会说了，这 4% 也不多呀，看得不够透彻了吧？那2天美国不正出手拯救暴雷的矽谷银行的吗？所以很多人都觉得，嗨，银行暴雷怕啥呀？肯定有人出手救，所以当时它的股价就没跌太多。万万没想到，这人算不如天算呐。没2天，瑞士信贷的第1大股东公开表态了，不是你们看我干嘛呀？我是绝对不会出钱拯救这家银行的。好家伙，这么一搞，立马捅了马蜂窝了，大家伙懵了，不是你为啥不救啊你啊？你要知道瑞士信贷的第1股东是谁呀？是沙特国家银行。这话怎么讲的呢？话说在去年实赞的时候，美国出面说没了，让沙特银行出手买入了瑞士信贷 9.9% 的股份，成了他的大股东了，相当于啥呢？就是他的现任老公。原本呢，沙特土财主啊，在那觉得美住呢，觉得捡了个大便宜，没料到瑞士现在曾经的大股东啊，也就是他的前夫吧，最近也突然爆料了，说其实我呀，从去年10月开始就已经大幅的甩卖瑞士信贷的股票了。而这位前夫哥好巧不巧，他也是一家美国公司货，你说这里头没点猫腻，谁信呢？那前夫刚刚甩卖股票，现任老公就直接面临暴雷危机，所以沙特那是火冒三丈啊。我告诉你，瑞士信贷的钱我是1分不会出的，你们休想利用我钱这个坑，这么一搞，事情就闹大了。沙特不愿意出现这事呢，就引发了舆论的轩然大波了，大批人因此开始就恐慌了，争相抛售瑞士信贷的股票啊，导致他的股票一路大跌 24%。 更恐怖的是啥呢？现在全欧洲各大银行的股票都因为这件事是集体躺进 ICU 了。那法国兴业银行跌幅超过 12%， 德意志银行跌幅超过 8% 啊，全欧洲资本圈是一片风声鹤唳。那如果事情再这样继续恶化下去，那必然会迎来挤兑危机啊！银行为了给储户拿钱，就只能贱卖自己的资产，你说这个时候谁最高兴？反正别人我不知道，老美那边已经是磨刀霍霍了，我就等你们撑不住的时候抄底你们的优质资产呢。眼看着瑞士信贷马上就被美国占便宜了，他的娘家人终于坐不住了。瑞士央行此时跳出来说了，美国你滚一边去，大家不要慌啊，瑞士现在我来救你，看央行都得皆大欢喜。那似乎矽谷银行的事呢，也会出现在瑞信身上，那储户的钱是不是也安全了呢？看的还是不够透彻啊。你别看央行喊话的时候那威风凛凛的，那是转过身去，妈，那冒了一身冷汗呢。为啥呀？因为他手里也没有钱呢。
瑞士央行去年也不慎踩入了全球股市债市的巨坑当中，一年亏损了1325亿瑞士法郎，那是自打建行116年以来就没亏过这么多钱呢。连例行上交给瑞士财政部的钱他都没有了，那是泥菩萨过江，自身难保啊。所以瑞信会不会成为下一个矽谷银行啊？直接破产清算现在不好说啊。但是欧洲银行股的集体崩盘已经开始形成多米诺效应了，欧洲资产价格全线下跌，欧元和英镑谁都在劫难逃，那各国国债还债压力也在持续飙升，一场金融地震看来已经是不可避免了。